哥啊，我就教你一条餐饮牛这招，你们明天就用，基本每个人都会长营业。我敢这么吹牛，武汉现在哪怕3000万人口，没有一个人这么干。线下课有一份采购指南，这次线下课潮流会来讲采购，这不是重点，重点是我会送你们一份1到12月所有产品的采购标准，但是每个月它当月的啊，我怕你们拿出去卖，这个东西你们拿出去卖真有实货的，一年到头所有的水果该如何采购，你们觉得值多少钱？有实货的这份东西3万不止，这个东西我会送给你们，为你们开业保驾护航。这个店不错啊，上海的。对，哎呦我的妈，一天卖多少钱？现在比较淡点，现在6、7千块钱。房租多少？27万。我脑子里闪过了26万，多大面积？120个平方。120卖6、7千。这边是一个主路，然后是一个老城区，四周全是小区，那边是医院、学校啊，都有好几个小学。这个刚开始干，之前上一家干了1年了。干多久了吧？我才干了4个多月。我有一招能让它涨个2、3千的营业额，你们想听的扣1，就是抖音。我直接把方法告诉你，大哥啊，这招你们明天就用，基本每个人都会涨营业额。这招是课程内容啊，拍到你店最美的一个地方，所有的精品店听好了，这招不涨业绩我退网。首先拍抖音用苹果手机原相机拍的冷风柜，就刚才这样大概5秒视频。上海市青浦区最美水果店，这是一个标题，标题上面配一个当下最火的音乐，然后下面不有话题吗？那个井号青浦区最牛水果店，这是一个标题。第二个话题青浦区最好的水果店，第3个叫青浦区水果店，连打5个。好，重点来了，比如你是武汉的。武汉目前没人干这个事儿。武汉最美水果店，武汉最牛水果店，武汉什么什么水果店，外地游客或者附近的居民，只要搜武汉哪有好的水果店，第一个视频弹出来就是你，底下留下定位。所以为什么让你们拍抖音？大哥，你就拍10条，来上海青浦区有游客，只要一搜就是你，牛不牛？不能用极限词，你那是话题，你就用武汉。我敢这么吹牛，武汉现在哪怕3000万人口，没有一个人这么干。视频可以，这是我准备今天在开年第1堂课要讲的东西。视频可以，你就拍就行，疯了算我的。你们一定要把陈列弄漂亮，别弄得跟个狗屎似的。还有一个话题，来，我告诉你们，青浦区哪有好吃的水果，这也是一个话题，你记住了吗，大哥？记住了，我在拿笔记。真正的交流是灵魂的交流，你记是没有用，你要感受到我给你的一些东西。我告诉你们的是，只要网上产生的这些搜索词条，第一个就是你蹦出来，这个顾客他一定是你的，底下一定要留好门店定位，就是你一定要知道顾客他会搜什么，你就把标题弄什么。你们学抖音哪都不要去，水果行业学抖音找我们，我们研究的太多了，我们拿到这么多成功的案例。比如说夏天了，整个青浦区一定搜索量不低于30万，叫西瓜怎么挑，我能不能拍一条视频？一到卖西瓜的季节，好多人就这个细节我不告诉你们，你们永远不会。下面弄一个标题，在西瓜大量上市的时候，我出一期挑西瓜视频。我问你们青浦区的，只要搜西瓜怎么挑，你会不会蹦出来？那些外行他懂个屁。夏天这个关键词是有用。好，这个时候老百姓就搜的最多的是啥？你们如果连这个都想不出来，粑粑干，出一期啪啪干怎么挑？我问你，整个青浦区只要搜这个关键词，你会不会增加曝光量？你教他挑，我问你，他对你印象好不好？肯定的。所以还是一个曝光量的事儿嘛。你现在这个店最好一天卖多少钱？将近4万。哎，算了，我再教你们个牛逼的。我进门左侧我来一个3米草莓大陈列盆装的，我就拍一个视频，我把上海草莓采摘园，我把这个标题也打上去，我是否能吸引到那帮想去草莓采摘园吃草莓的这帮客户？我先跟你说抖音啊，我一会儿再跟你说门店啊。就我跟你说抖音摆在外面的，他不管摆哪，我这条视频拍出去了，上海草莓采摘底下是我的定位，能否让那帮想去采摘园的人不去了，直接来你这买草莓，那就看你陈列的视觉购买欲了。反正现在每天20盆，我就把顾客所有能想到跟我水果店有关系的搜索话题全部打在视频下面。我无非拍个视频，你记住，你今年拍了，明年搜，如果没别人拍，还是搜到你。我视频是不是一劳永逸？我只是要拍条视频的事，我先解决你公域流量的事。关键词，对呀，关键词现在都要花钱，抖音不用。我就感觉这里陈列太乱，陈列太乱不就品太杂吗？哎呀，我都讲吐了。陈列讲一个叫对称，对，我如果是泡沫箱，我就这个泡沫箱3个泡沫箱在这把它干满。我如果都是榴莲，我这块就是榴莲，高中低，好看吗？不好看。陈列叫对称，成行成层成排，左右对齐，头尾朝下一致，这第一。第二，你如果不对称就会显得杂乱。我礼盒专区就是礼盒专区，大型果区就是大型果区，泡沫箱区我就泡沫箱区，定型包装我就定型包装区。你如果觉得桂圆包装不好看，我整个桂圆这排都是包装，好不好看？你那个瓜非常好，那个瓜就那么陈列挺好。你为什么我刚刚说陈列原则里要叫高度保持一致？你看你那个桶跟别的果高度一致吗？你那个凤梨跟你那个瓜，凤梨高出个叶那块都显得不伦不类，你没发现吗？那我如果进门是几个当季大单品的，进门左侧盒装小台不打磨，盒装的2米，斜对面草莓，整个一圈全是草莓，右边来又啪啪干或者砂糖橘也是盒装的，最右边就是你现在这个杂货区，或者是千禧或者是沃柑。我一进门4个超级大
大陈列，我进这个店有没有购买欲望？不是大哥，你怎么跟那个没有精气神似的？天天在想着怎么弄，少想多干。你看那车厘子空盒子不伦不类的，耽误这块放一个超级大单品。不，这都是有货的，都有货。那我这块都是车厘子，你们还在纠结品多品少，还是品多对不对？我再问你们一个问题，你们有没有过上菜市场？菜市场品多不多？逛了一圈，跟老公逛了一圈，空手出来的，然后两口子说今天没啥想吃的，里边没啥卖的。有这种情况的扣一，就去菜市场转了一圈都发现没啥卖的，没啥吃的，是你没有一个品吸引到顾客，这是核心。除非我还是那句话，除非你们培养了很多年客户，或者说你抖音做的很牛逼，顾客对你家很了解，否则你们不要搞多品小陈列，很容易顾客转一圈没啥吃的走了。草莓往这放一盒，比如说这个人参果，人参果的位置放草莓放了4盒，顾客第一感觉是不是人家剩的呀？我是不是要先找出4个黄金陈列位，出4个有视觉购买欲的单品？大哥，4个品，你听我的，挡不上营业额，过来砸我直播间，4个品，你就按我说的干，你试一下，死不了。我刚给你讲视觉购买欲，所以门口的视觉购买欲，而且要漂亮，什么漂亮？草莓漂亮，草莓跟小台颜色一搭配，砂糖橘4个颜色震撼的，而且门口的品还得漂亮，所以门口的产品还得美观，颜色要搭配。不光是门口，冷风柜也是如此。你比如说门口这俩丝袜把你吸引进去了，你上楼发现是大妈按脚，你肯定假装接个电话，今天临时有事你就走了。所以你要表里如一，你店内冷风柜的陈列和你当季大单的品的陈列都要有视觉购买欲。多品小陈列是什么意思？原先你找他按过一次，但是呢他有你好友，突然有一天他手法也不错，你会通过私域去联系他。我联系前女友，我说在吗？他说大哥我已经不干了。这就是他做了很多年，培养了老顾客，所以他就算没有门店也可以给你做服务，对不对？所以你们刚干的一定要记住少品大陈列，这些都是韩总教我的。严总这思维一般人达不到。我跟你说这种东西我都不愿讲，因为很容易影响我就是端庄的那种人设，知道吗？